大家好，欢迎收看8月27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方家伟。光复乡公所新办公大楼在7月份举办了动工典礼，而建管五大管线核准通过之后，施工厂商这个星期终于展开了相关的新建工程。虽然乡公所也暂时松了一口气，不过因为内部软体设施的设备建置经费还没有着落，乡长林清水积极的四处的奔波争取，期盼上级单位能够给予支持。7月3号盛大动土典礼结束后，历经一个多月，光复乡公所申办完成五大管线核准通过后，光复乡公所新办公大楼厅舍24号终于展开新建工程，乡公所与地方也终于放下了心，期待工程早日完成。在今年度的4月1号拿到建造了，建造之后我们就拆除我们的乡公所哈，然后因为这中间3个月还要五大管线的申请。就是说水电电信还有无障碍跟消防啊，到上个礼拜我们最后来也通过之后，所以我们这个礼拜一啊开始动工了。我们希望说在1年之内可以把这个外的这个主体把它盖好，然后在明年下半年可以来做装修了，希望可以尽快把这个4层楼的大楼把它完成。斥资7000多万元辟建的新办公大楼厅舍，虽然乡公所希望能在明年下半年度辟建完成，不过目前尚有内部软体设施设备的建置经费尚无着落，也令乡公所相当头疼。乡长林清水更是积极四处奔波争取，期盼上级相关单位能够支持协助。因为我们现在大楼的经费目前也是还有，我们自筹要3000多万，那内装可能要2000万还是2000多万，我们在一直寻找经费了，希望中央也好，还有地方我们的长官可以大力帮忙，包括我们的议员也好，立委也好，我们因为我们外壳还没盖好，我想后续的我们要争取这部分经费。光复乡公所新办公大楼辟建计划历经2任乡长超过8年的时间，几经波折，终于在乡长林清水任内付诸执行。目前建筑大楼硬体设施正如火如荼辟建当中，乡公所也希望内部软体设施设备的设置经费能同步到位，让拖延多年的辟建案能尽早完工。记者石玉兰，光复采访报道。